如果不是亲自体验，很难想象竟然真的有一款游戏将《山海经》中的异兽全部还原了。在这恢宏的蛮荒世界中，玩家开局可以自选异兽，甚至还可以无限制的吞噬进阶。它就是被玩家誉为真《山海经》手游的《山海经异兽录》。游戏中你不仅可以击杀体积是你百倍大小的巨兽，也可以孵化出不一样的异兽幼崽，真正做到了开局一颗蛋，进阶全靠吞。游戏背景是以《山海经》架空的世界观，还原了《山海经》中648种异兽，需要吞噬其他异兽才能进阶生存。超逼真写实画风，多维的吞噬战斗策略，带你沉浸体验蛮荒生存法则。能在这残酷的生存战争中进阶出什么异兽，全靠你的个人造化了。并且游戏厂商为了让玩家拥有更好的体验，开局就可以领取30颗高级血蛋，助力你称霸蛮荒世界，并且还可以必出猪刚烈，更有传说级异兽帝江、穷奇等你来孵化。即使是零氪也能吊打土豪玩家。创新的竖版操作界面，单手就能孵蛋、千蛋百兽，花样进阶。对于喜爱山海经游戏的玩家来说，能拥有孵化吞噬进阶的玩法才是真山海经，让你从此告别挂羊头卖狗肉的氪金仙侠。还等什么？现在点击左下角来体验一场真正的山海经之旅吧。